2025甲流又来了，不用乱买一堆药，记好一个实用的就够了。今年的甲流一波接着一波，后劲儿还特别大，一不小心中招就容易鼻塞、流涕、发高烧，咳嗽也是10天半个月都不见好。自己难受不说，还担心传染给家里的老人和小孩，胡乱买了一堆药，钱花了不少，却没什么效果。其实可以记好一个实用的，就是这个经年清热片，能清热解毒、止咳祛痰、利咽生津。不管是甲流、乙流、上呼吸道感染，还是外感热症引起的高热不退、鼻塞、咳嗽、咽干咽痛等问题，都能用得上。你记好了吗？